而归，对着岸上一个已经风干的书包就开始扒拉起来。你还别说，竟然让邦迪在里面找到了好几张信用卡，但奇怪的是，每一张信用卡都是不同的名字。难道这个包是被盗贼丢弃在河中的不成？虽然这次没有大赚一笔，但邦迪依旧不死心的又把磁铁扔进河中。没想到这次竟然钓到一个宝贝。等物品拉上来一看，非常像是一个自行车，但等物品拉到岸上，发现竟然是一个摩托车的车架，只是不知道轮胎和发动机去了哪里。难道还有专门偷发动机和轮胎的盗贼不成？不过看这么严重的腐蚀，不知道万能的网友能不能猜到这是一辆什么品牌的摩托车。此时同伴再次传来好消息，邦迪走过去一看，同伴手里竟然拿着一枚炮弹，但同伴接下来的动作却把邦迪吓得半死。只见同伴拿着炮弹直接在一个黑色物体上猛砸了起来，等到把物品清理后，发现这竟是一个非常大的榴弹炮。这一下让在场寻宝人都惊呆了，毕竟谁都想不到盗贼竟然可以用榴弹炮进行抢劫，结合前面调上来的几十个弹夹，莫非这里曾经发生过火拼不成？那这河里绝对有着更多难以置信的宝贝。很快同伴的发现就验证了邦迪的猜想，只见